表示烧姜对刃牙的锻炼做得不错。永次郎承认刃牙已经够资格成为他的食物，自己会等待德川的安排跟刃牙对战。两人为了准备这场决战，各自开始进行自己的赛前锻炼。刃牙凭空想象出了永次郎的身影训练，而他的父亲其所做的事情已经引起了世界的轰动。米国召开了一场新闻发布会，他们出动军队去猎杀一只非洲象。这只巨象的体型十分夸张，一只脚掌的宽度竟比人类还高，一脚轻松摧毁一辆战车。由于派去的军队不够多，导致他们几乎全灭，而这个黑人就是唯一的幸存者。因为范马永次郎的出现，他独自一人单挑小山一般的远古非洲象，并将其做成食物吃下。其如此夸张的事实直接引起了世界的轰动，就连亲眼目睹这场战斗的黑人军官也不敢相信。相比永次郎每天在与猛兽搏斗的生物，刃牙的修炼便显得佛系许多。他在野外捕捉到一只螳螂作为他之后的对手，并且刃牙还迎来一位小学生的挑战。这位小学生因为遭到同学的威胁，他来到刃牙所处的高中。小学生